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雅。今天吃馅饼和皮蛋馄饨。这个馅饼是按照小高姐的那个做的。我刚刚尝了一下，很好吃。它虽然看起来好像没熟，但是因为土豆泥太多了，所以才这样。但是其实熟了。先吃这个。破了，直接用手拿吧。超级多的汁水，然后土豆泥绵绵的。好烫！外面卖的海鲜小馄饨，感觉就是没有加皮蛋的版本。能看到它在冒热气吗？
超级多汤汁。吃完了，好好吃，加了孜然的味道，太好吃了。今天就到这里啦，拜拜。